大家好，欢迎来到风铃情感频道。您的点赞和订阅是我更新下去的动力，谢谢您。我跟季初雪结婚那天，她最讨厌的男人向她求救，初雪救我，我被绑架了。她爱我如命，却极度厌恶梁少宇，因为我曾经见义勇为救下梁少宇，自己却受伤成为植物人，长睡不醒。为此她迁怒于他，对他嫌恶至极。三年后我醒了过来，他抱着我难掩激动，萧凡，我们终于可以永远在一起了。他还是像从前那般爱我，但我发现他的目光却频频投射在梁少宇身上。婚礼当天，他歉疚地看着我，对不起，我必须去救少宇，他是因为我被绑架的。我不得不面对他变心的事实，但还是做最后一次的挽留，救他的事可以交给警察。季初雪，你想好了，如果你走，婚礼立刻取消。他却没有任何犹豫，我心里只有你，萧凡，我一定会回来跟你结婚，这场婚礼绝对不会取消。说完，他将我抛在婚礼现场，全程的人都在看我笑话。我看向宾客台明艳动人的季初雪姐姐，朝她走了过去。季初雪说的没错，我不打算取消婚礼，但谁是新娘并不重要。季初雪救下了梁少宇，在医院陪了他七天之后，才想起我这个婚礼当天抛下的未婚夫。等他想找我履行婚约的时候，我已经度完蜜月回来了。后来他在暴雨倾盆的夜疯狂寻我，却只看到我跟另一个女人站在他面前。女人明艳动人，眼神却冰冷高傲。初雪，叫姐夫。疼刺骨的疼痛传来，我缓缓睁开双眼。三年前我即将跟季初雪举办婚礼，正当我沉浸在即将成为他的新郎的喜悦中时，发生了意外。因为碰巧看到梁少宇被他的女朋友带人殴打，于是出手帮了他。他对我感激涕零，却依然求着背叛他的女友回到他身边。最后他女朋友将一切罪责归咎到我头上，埋伏在我上班的路上，伺机报复我。婚礼前夜，我倒在巷子口的血泊里，成了植物人。这一躺就是三年。萧先生，您终于醒来了。耳边是熟悉的哭喊声，我睁开眼睛就看到刘嫂正泪眼婆娑地看着我，疯狂地按着护士铃。医生，医生，我们萧先生醒过来了。刘嫂抓着我的手喜极而泣，萧先生，您终于醒来了，我现在马上告诉季总。您不知道，在您沉睡的这三年，季总变得人不人鬼不鬼，几度消沉到活不下去。季总每天都要陪着您，找最好的团队给您治疗，甚至您的衣食住行都是季总亲自打理，从不假手于人。我知道季初雪对我很好，也很爱我，如果不是三年前的意外，我们早就是夫妻了。听到刘嫂这么说，我刚醒来的茫然和恐惧都散去不少。我靠在床头，声音还有些虚弱，刘嫂，初雪呢？既然她日日夜夜守着我，为什么我一醒来却没有看到她？刘嫂的表情一下变得很复杂，人也沉默了下来，良久都不言语。就在我以为季初雪是不是出了什么事的时候，刘嫂叹了口气，都怪梁少宇那没用的男人，季总是去处理他的烂摊子。他喋喋不休，都是对梁少宇的不满，季总最讨厌那个男人，如果不是他，你也不会被他的前女友害成植物人。他这几年处处给季总惹麻烦，都是季总帮他摆平。季总讨厌他，讨厌得不得了，看见他就反感。听了这些话，我却沉默了。如果季初雪真的厌恶一个人，会一而再再而三地帮他吗？所有人都说他深爱着我，我也相信，但在我醒来的重要节点，他却陪在他最厌恶的梁少宇身边。我摇了摇头，把这种荒唐的想法甩出脑袋。或许是他不知道我今天会醒来，我这么告诉自己。感觉怎么样？清寒的声音在头顶响起，我抬头对上一双茶色水眸，那双眼睛清透干净，仿佛一眼看不到底的春日池水。我摇了摇头，声音沙哑，一切都好，谢谢姐。女人身体一僵，她穿着白大褂也掩盖不住曼妙身形，那张漂亮的脸藏在口罩后面，如画卷般精雕细凿，干净利落。她叫顾清然，是季初雪的姐姐，虽然是姐姐辈的，却比我还小五岁。听说她不喜欢继承家业，一心从医，我成为植物人之后便一直在她所在的医院休养，目前检查没有任何问题，
之后注意休息，有任何问题记得来医院检查。顾清然摘下口罩，忽而皱起眉头，季初雪呢？还没等我开口，一旁的刘嫂便解释道，还不是那个叫梁少宇的男人又给季总找麻烦了，这些年季总总是在收拾他的烂摊子，有时候都顾不上肖先生了，那个男人就是个没用的扫把星，窝囊废。我心脏微微刺痛了一下，下意识道，别这么说，是初雪自愿去的。两人都下意识看了我一眼，尤其是顾清然眼含深意，气氛一时之间有些微妙。刘嫂似乎也意识到自己说错话，小心翼翼看着我，肖先生您别生气，我就是一时口无遮拦。季总他最在乎您，要不是您当初救了梁少宇，季总不想让您的好意白费，根本都不会多看那个男人一眼。季总最讨厌他了，每次看到他都厌烦不已。我稍微深吸一口气，平静了一下，对他道，没事，我没有多想，我也希望是我想多了，毕竟季初雪对我怎么样我自己心里是最清楚的，他甚至愿意为我付出生命，这三年也是他一直对我不离不弃，我有什么好怀疑的。等我检查完身体已经是一个小时过后，直到晚上九点，季初雪才破门而入。萧凡，他喊着我的名字出现在病房门口，一袭黑色套裙显得清瘦迷人，还是三年前的那个他，但却似乎变得更加成熟。我微笑地看着他，细细打量，初雪，这三年你辛苦了。这三年他日日夜夜都陪在我的身边，为我殚精竭虑，操碎了心，所以他清秀的眉宇之间都染上一丝憔悴和沧桑。季初雪再也没有任何忍耐，红着一双眼睛冲进我的怀里，萧凡，再也不要离开我了。他明明力气很小，此刻却将我抱得很紧，箍得我都有些疼。我们马上就结婚，我再也不要失去你。季初雪沙哑着声音，发誓一般在我耳边宣告。我心神一动，说不感动是假的，刚要答应他，抬眸却看到门口角落处一个一脸黯然神伤的男人，他满脸的受伤和难过，正悲伤地看着季初雪的背影，眼里满是快要溢出来的情愫。如果我没记错的话，他就是我三年前救下的那个男人梁少宇。见我一直没有说话，季初雪微微蹙眉，似是有预感一般，顺着我的目光，他也看到了门口的梁少宇。那一瞬间，我能感受到他抱着我的力道猛地收紧，不同于之前的绵缠深情，他的拥抱变得无比僵硬。直到我微弱出声，初雪，你怎么了？他这才恍然大悟，松开了我。抱歉。他低着头，满眼都是歉意，心疼地检查我的现状，萧凡，都是我的错，是我太过忘情了。一旁的刘嫂也帮腔道，季总是太激动了，您睡了三年好不容易才醒过来，他生怕您又不见了，是吗？我抬起头淡笑一声，注视着季初雪的眼睛，他捧着我的脸，一向高傲的双眸盛满了只属于我的深情，说什么傻话，当然是，这一刻他的眼里只有我，可刚才那一瞬间的分神，你又在想着谁呢？梁少宇也知道我们看到了他，犹豫了片刻还是走了进来。萧先生，你醒来了，真好。他对我笑了一下，表情却是退却的，似乎对我又惊又怕。季初雪皱了一下眉头，对他很不耐烦，不是让你回家就行，跟过来干什么？梁少宇站在那里也不解释，只礼貌一笑，就像我三年前看到他的样子，文文弱弱，斯文有礼。我开口，声音很轻，没关系，你坐下吧。季初雪依旧铁青着一张脸，仿佛对他出现在这里这件事极为不满。梁少宇自然是不敢多说什么，局促地站在那里。我没办法，叹了口气，看向季初雪，他又没做错什么，你不要这么对他。季初雪语气冷漠，明知道自己什么都做不好，却总是逞强，不知道跟过来干什么，只会让人厌烦。刘嫂也忍不住帮腔，季总说的对，梁先生，你实在是太会惹麻烦了，以后还是不要再出现，晦气。话落，季初雪却冷冷地看了刘嫂一眼，这里什么时候轮到你说话了？不光是刘嫂，就连我都愣住了。刘嫂是我身边的人，照顾了我很多年，季初雪对她一向尊敬有加，从来都是好声好气，刚才竟然对她口出恶言。我皱了皱眉，
有些心闷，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季初雪虽然明显地表现出对梁少宇的厌恶，但却只允许他自己欺负梁少宇。若是别人敢说梁少宇什么，他却要跳出来维护他。初雪，刘嫂确实不该那么说梁先生，我代替他跟梁先生道个歉。季初雪突然反应过来，下意识看了我一眼，眸中一闪而过的慌乱。萧凡，对不起，我不是那个意思。他眼神一暗，又有些反感地看向梁少宇，还不滚吗？非要打扰我们？梁少宇眼睛一红，但还是强忍着，哑声说道，我只是确认一下萧先生没事，想当面跟他道谢。萧先生，谢谢你当初救了我。没关系。我无所谓的笑笑，那个女人没有再纠缠你了吧？梁少宇灿然一笑，多亏了季总，程倩已经很久没来找我麻烦了。季初雪脸色一沉，你如果再蠢到跟他有来往，就算你被他找人打死，我也不会给你收尸。梁少宇表情又懦弱起来，我不会了，那种心闷的感觉越发沉重。不知道是不是我想多了，为什么初雪明明表现得这么讨厌梁少宇，我却觉得他们之间有一种我无法融入的氛围。其余人离开之后，病房便只剩下我跟季初雪。不同于在外人面前的冷漠疏离，他在我面前永远是随和纵容的。萧凡，这次醒来不要再抛下我了。当他无比深情注视着我的时候，刚才他跟梁少宇之间那种异样的感觉便慢慢淡去，让我不得不怀疑刚才是不是我想多了。毕竟他现在看着我的这双温柔的眼睛，不会撒谎，更不会骗人。我知道他爱我的时候是什么样子，所以我也确信他依旧爱我，一如往初。好，我不会再那么冲动了。我压下心底的异样，将他搂在怀里。清水湾别墅，车子在门口停下，季初雪打开车门，伸手扶着我。我皱眉道，不用这样，我自己能走。季初雪却固执道，三年前我只是一松手你就离开了我三年，这一次我怎么都不会放手。我的心一疼，忍不住摩擦着他的侧脸。是啊，他等了我整整三年。季初雪侧头亲吻我的手指，萧凡，我要嫁给你，我已经等不及了。明天我会昭告海城，婚礼继续。夜色摇晃，树影婆娑。我没想到三年前的婚房竟然没有丝毫变化，还是我出意外前的样子。不管是大厅的装潢、挑高的悬梯，还有铺满了整个别墅的全屋地毯，甚至连墙上的挂画都没有半点移动。季初雪从身后抱着我，气息妩媚，你的金丝楠木已经长很高了。我很惊喜，楠木园还在？那是我三年前亲自种下的，作为我们新婚的开始。当然。他撩开头发，神情无比认真，每一天我都会亲自过来照料，因为我知道你醒来的时候不会想看到一片荒芜。我有些触动，他要处理公司的事，还要每天陪伴植物人的我，竟然还能想到照料我的楠木园。我之前对他跟梁少宇的怀疑显得那么可笑。初雪，我再也不会离开你。他的呼吸逐渐变得紊乱，克制不住地来吻我。初雪，一声惊呼响起，季初雪的动作顿住，我们都是一僵，闻声看了过去，好像是从后院传来的。我皱起眉头，是不是别墅的阿姨出了什么事？季初雪表情难看，却没有半点惊讶。你在这等我，我处理好就回来。说完他便沉着一张脸，大步朝后院走了过去。我有些疑惑地跟了上去，那一声似乎是从楠木园传来的。一道熟悉的身影在树丛中起伏挣扎，拼命呼救。疼，疼死我了。我一下顿住脚步，那个人俨然就是梁少宇。他被楠木的藤蔓缠住，在里面无助挣扎，胳膊被划出血来。季初雪脸色很难看，大步冲了过去，将他扯了起来。蠢货，谁让你过来的？梁少宇站直了身子，身形瑟缩，声音很心虚，对不起，我只是想来帮忙护理萧先生的楠木园。季初雪的脸色变了一下，但依然是严厉的，我跟你说过多少次，我不需要你做这些，你只会让自己受伤，搞得一团糟。梁少宇理直气壮地道，可我只是为了报答萧先生，跟你有什么关系？说完，梁少宇愧疚地看着我，萧先生，对不起，我本来不想吵到你的，你的恩情我无以为报，只能做这些小事来回报你。我走了过去，轻声道，
没关系，人没事就好。季初雪却还愤怒不已，厌恶地看着梁少宇，什么事都做不好，就老老实实待着，不要总给别人惹麻烦。他虽然恶语相向，可我却看到他正紧紧地盯着梁少宇流血的伤口，刚才还温热的心突然就冷却下来。或许别人看不清楚，我却看得分明，季初雪是在心疼他。梁少宇畏缩地跑开了。季初雪说话实在难听，他承受不住，就算在伏低做小的男人也有半点残留的自尊。我的声音淡了许多，很晚了，回去吧。季初雪还没回过神来，眼神漆黑地看着梁少宇离开的方向，满眼的厌恶，但抓着我胳膊的力道却在不断收紧。我知道他在担心他。初雪，我加重了音量，语气越发淡漠。季初雪这才回过神来，歉疚地看着我，对不起，他弄坏你的楠木，我会补偿你的。他以为我是因为梁少宇的笨手笨脚弄坏了楠木园而生气。我淡笑，却没有多少温度。没关系，初雪，被别人染指的楠木不要就是了，没必要生气。他的脸色僵了一瞬间，我缓缓抽开手，认真地看着他。初雪，你了解我的，我这个人向来死心眼，如果你给我的跟你给别人的是一样的，那我宁肯不要。我一向是这种性格，只喜欢独属于我的东西，我不要三心二意的深情，只要独一无二的深刻。季初雪脸色暗沉了一瞬，随即紧紧抱着我，声音沙哑，我永远是你一个人的。好，我伸手回抱住他。我沉睡了三年，这三年间发生了很多事，比如这三年里季初雪为梁少宇处理了无数烂摊子，梁少宇倒是表现得知恩图报，季初雪为我做的事他也想出一份力，只是每次都搞砸，季初雪便会沉着脸为他兜底。所有人都说季初雪讨厌梁少宇，就连季初雪自己也这么认为，这么笨的男人，不知道你当初有什么好救他的，白白浪费你躺了三年的时间。我微笑地看着他，如果我没救他，他会被打死，你舍得吗？季初雪浑身一僵，立刻抱紧我，你胡说什么呢？他在我头顶落下一吻，他怎么能跟你比？萧凡，明天就要举办婚礼，我终于能嫁给你了。他似乎是感慨，又似乎是满足，从明天起你就是我的合法丈夫。我也想相信他，这个女人爱我的样子跟从前如出一辙，没有变化。不一样的是，从来都冷心冷情，在外人面前不假辞色的他，竟然会在梁少宇面前表现出不受控制的情绪，哪怕只是厌烦和不耐，但他已经成为了那个特殊。婚礼当天，这场婚礼迟到了三年之久，所有的细节都已经准备好，所以一切流程都很顺利。季初雪站在我面前，比往常更加美丽动人。台下是相对而立的我们，台下是我们所有的亲朋好友。这场盛世婚礼出动了海城一大半的人力，甚至全程直播，可现场那么多人，他仿佛只看得到我。季小姐，您愿意嫁给萧先生，无论贫穷富贵生老病死都不离不弃吗？他眼尾泛红，刚要回答，广播里突然传来一阵刺耳的声音，随即是男人的呼救，初雪，救我。是梁少宇的喊声。季初雪瞬间变了脸色，梁少宇，你怎么了？初雪，救我，那个女人回来了，她带了一群人说要杀了我，信号很快被切断，又换成一个嚣张的女生。季初雪，现在马上过来交赎金，否则你就再也见不到梁少宇。季初雪慌乱无比，竟下意识就要扔掉婚戒。我心脏一疼，拉住她的手，初雪，你要去做什么？她歉疚地看着我，对不起，我必须去救梁少宇，他憨厚老实，我不去救他，他真的会没命的。我深吸一口气，强行忍住愤怒，就他的事情可以交给警察，你就算去了也没有多大的作用，就算这样你还是要去吗？他只沉吟了一瞬，他只信任我，我不去的话他肯定会很害怕我不得不面对他变心的事实。强装镇定，季初雪，哪怕你现在去救他，会让我遭受所有人的耻笑，会让我从此在海城无法立足，也会让我的家人都沦为笑柄，你也还是要抛下我去找他吗？这一次他甚至都没有犹豫，对不起萧凡，你说的这些我都会补偿给你的，我想嫁的男人从始至终都只有你，等我回来。我缓缓握紧拳头，眼神逐渐变得冷漠，季初雪，你想好了，
如果你走，婚礼立刻取消。他的脚步只顿了一下，众目睽睽之下，他毫不犹豫地转身离开。记者蜂拥而至，不出一日，季初雪逃婚的事情会传遍整个海城。身为被逃婚的新郎，那个被当众抛弃的主角，我势必会成为所有人的谈资。我站在原地，看着他远去的背影，那些原本为我准备的闪光灯，此时都成为了刺向我的尖刀。我站在众人的眼神之中，无处遁形。那把象征着被新娘当众抛弃的大刀直接砍了下来，将我伤得鲜血淋漓，血肉模糊。新娘竟然当场逃婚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他们两个不是金童玉女吗？季初雪以前爱萧凡爱得发狂，我还羡慕他来着，没想到这个变心了。就算是再变心也不能这样啊，这可是逃婚，把萧凡一个人留在台上，这也太过分了。我倒是好奇，到底是何方神圣，能够让那么爱萧凡的女人都能为了他现场逃婚。声音杂乱，全都在讨论我的事情。我脊背生寒，如落冰窖。那些人看着我的目光，或幸灾乐祸，或怜悯，有的甚至频频摇头，用悲天悯人的视线看着我，仿佛我是一个多么可怜的人。我以前还很羡慕萧凡，都已经变成植物人了，季初雪还对他不离不弃，整整伺候了他三年，都没有看过别的男人一眼，没想到竟然跟别的男人搞上了。听说那个男人就是萧凡当初见义勇为救的人。萧凡变成植物人，那个男人经常在季初雪身边转悠，一来二去，两人就说实话，季初雪还不如找个毫不相关的男人，这不是往萧凡心上插刀吗？不知道萧凡现在是不是后悔救了那个梁少宇。我霸气的脸色铁青，冲上台就拉住我的手，我们走。阿凡，我们不受这气。他一向是看好季初雪这个女婿的，此时此刻也气得双眼发红，我萧雄的儿子不能丢这个脸。季初雪的父母闻言也站了起来，歉疚地看着我，阿凡，实在对不住，这件事情是初雪的不对，我代他向你道歉。继母一脸的歉疚，安抚地看着我爸妈，这件事都是初雪的错，我们季家不会推卸责任，但是看在初雪照顾了阿凡这么多年的份上，能不能给初雪一个机会。继父也威严地说道，初雪他心里是有你的，否则也不会跟你信誓旦旦地说他会回来继续婚约，更不会让你等他，我相信他肯定是有自己的苦衷。有什么样的苦衷能让他当众抛弃我的儿子？父亲脸色很难看，不肯接受他们的说法，大家刚才也都听到了，那个男人给他打电话让他救命，但他既不是警察，也不是那个梁少宇的什么人，算起来最多也就是他恩人的未婚夫，季初雪有什么样的立场抛下阿凡去救他？父亲把我恩人的身份摆了出来，现场一片寂静。他们似乎才想起来，我为什么变成了植物人，是因为救了梁少宇。但没想到多年后，我的婚礼再一次被搁置，竟然还是因为他。继母的面子有些挂不住，忍不住说道，我们已经替初雪跟你道歉了，具体情况还要等他回来再说，不用说了。我摇头打断他，走到父亲面前挡住了他。几年前我见义勇为，却让自己陷入险境，我只顾着成全自己的善良，却忘了我也有家人要去照顾。如今我站在父亲的身后，看到他头发都有些花白，心头发酸，是时候该独当一面了。我刚才说得很清楚，只要季初雪往前一步，婚礼就取消。我迅速整理好自己的情绪，声音笃定，全场一片哗然。季家父母脸色难看到了极点，继父更是直接呵斥我，你在胡闹什么？你们两个的婚事都已经定了这么久了，怎么可能说取消就取消？所有人都在看，萧凡，你不能任性。我冷笑一声，当场抛下我直接逃婚的人不任性，你却来指责我任性。我知道人都会护短，但也不是这么不分青红皂白。继母原本想指责我顿了一下，突然红了眼睛，阿凡，不是我们不想给你说句公道话，而是现在情况紧急，我们也实在难受。他抹了抹眼泪，你明明知道他是一个善良的好孩子，不然也不会苦苦的等你这么多年，你成了植物人都对你不离不弃，他想去救梁少宇也是情理之中。继父一下子明白了他的意思，两个人交换了一个眼神。你妈妈说的没错，现在最重要的应该是保证初雪跟梁少宇的安全。梁少宇在电话里面说被绑架了，初雪就这么冲过去救他，你身为初雪的未婚夫，第一反应不是担忧他的安危，而是要跟他解除婚约，
对得起他这三年对你的照顾吗？不愧是商场上的笑面虎，一开始直接称呼继母为我妈，将我是做他们家的人，但又很快给了我一巴掌，警告我不该在这种时候闹，应该担忧季初雪的人身安全。我冷笑一声，首先婚礼没有完成，我跟季家没有关系，季初雪的母亲不是我妈。其次，绑架这种事情本来就该交给专业的警察去解救，我们不添麻烦，能提供有效证据已经是最明智的选择。季初雪身边全是保镖，又是从婚礼现场过去的，除非他自己以身犯险，否则他的保镖根本不会让他有危险。要是真的去送死，您二位早就坐不住了，不是吗？毕竟季初雪是您二位的独女。季家父母瞬间不说话了，脸色变得无比难看。我眼神淡漠，最后季初雪之所以这么冲动，无非是因为他对梁少宇的在意已经冲昏了他的头脑，这是他自己的选择，他选择了为爱赴险，我还能说什么？两人鸦雀无声。我转过身，继父却低声叫住我，萧凡，你想清楚，要是婚礼取消，先前季家跟萧家的合作是不是也要取消？对于季家来说只是损失了一笔钱，对于你们日薄西山的萧家可是毁灭性打击。继母也沉着脸，趁着我们现在还愿意给你面子，相互给个台阶下，阿凡，你应该也清楚这场婚礼有多重要。两人终于懒得再伪装，露出了伪善的真面目。比起他们的女儿还有季家的利益，我受到的屈辱又算什么？父亲气得眼睛赤红，怒斥道，我们萧家还没有落魄到要靠牺牲女儿的尊严来谋利，即便是毁灭性打击，我也不会让别人看阿凡的笑话。我深吸一口气，走到父亲身边，爸，他们说的没错，婚礼不能取消。父亲表情一变，满是不赞同。我对他摇摇头，示意他相信我，随即往台下看了过去。宾客满席，全程瞩目，明明婚礼盛大，我们的感情众人艳羡，却也当着这么多人的面逃婚，让我沦为众人的笑柄。原来这就是一个女人变心的证据。我自嘲一笑，目光锁定在台下一抹身影上。所有人看着我的视线，或同情，或讥讽，或可怜，或奚落，只有她始终淡然，连眼里都不曾有过一丝波澜。那是季初雪的姐姐顾清然，全场最尊贵的女人。我走到她面前，声音淡然，婚礼继续。顾清然微微抬眸看了我一眼，所有人都震惊的时候，她始终一派清冷。我望进她的眼睛，顾清然，跟我结婚吗？顾清然就这么坐在这里，一副气定神闲的模样，仿佛已经猜到了事情的走向。他掀了掀眼眸，似笑非笑地看着我，你想清楚，我可是季初雪的姐姐。众人这才回过神来，用那种惊世骇俗的眼神看着我。继父更是怒不可遏，萧凡，你生是疯了？继母也震惊不已，我知道你因为初雪逃婚的事情心里不舒服，但你不能随便选一个女人就结婚。我淡淡一笑，当然不是随便选个女人，姐姐对我来说是最好的女人。继父怒道，你还知道她是你姐姐？恬不知耻。父亲也有些愕然地看着我，阿凡，爸知道你生气，你要是取消婚礼，爸绝对支持。但是说完，他神情复杂地看了顾清然一眼。顾清然的确是季初雪的姐姐，但年纪却不大，只比季初雪大几个月，甚至比我还小五岁。季家是海城风头最盛的名门望族，季家老爷子子嗣众多，光是儿女就有数十位，季初雪的父亲排行老五，但季初雪却是长孙女。很多人都觉得她是孙辈中的翘楚，以后一定会继承季家企业，但没成想到季老爷子最宠爱的却是顾清然，这个年过半百才找回来的亲孙女。她的父亲是季老爷子跟原配的第一个孩子，可惜英年早逝，季老爷子一直耿耿于怀，但没想到这个早逝的大儿子竟然还有一个女儿，只是原配并不想让孙女在豪门中厮杀，自己带在身边养大。季家老五，也就是季初雪的父亲，曾经在九子夺嫡一般的氛围中厮杀出一条血路，夺取了属于自己的家产，但他觉得远远不够，还需要更多的财产填满他的野心。季老爷子并不喜欢这种一家独大的局面，便有意遏制了季老五这一家，但没有想到的是，季五竟然会率先生下季家的长孙女，也就是季初雪。且这个长孙女还异常争气，从小到大都是天之娇女，在还未成年的时候，
就已经协助家族处理各种事务。就算是季老爷子再不愿意放权，在季初雪跟他父亲的协助下，也不得不开始偏向季武一家。也就是在这种时候，顾清然突然被认回季家，他的回归代表着季家格局的大变动。但谁都没有想到，顾清然竟然才是季老爷子的长孙女。宋老爷子早年间风流债一堆，听说他白手起家之前，原本已经娶了老婆，也就是他的原配。但跟大多数男人飞黄腾达的故事一样，陪着他白手起家的原配，最后也变成了糟糠之妻。而他们那个英年早逝的大儿子，也成了季老爷子的心病。后来季老爷子一手创立了季氏集团，成为海城的首富，子嗣众多，明里暗里也有了不知道多少个女人。但没有想到到晚年却是孑然一身。不过就算这样也已经足够，毕竟他的子孙多得数都数不清，圈子里面没人知道他那位原配夫人的身份信息，当然也没什么人想知道，毕竟只是一个被抛弃的女人。没想到多年过后，季老爷子竟然枯树逢春，在年过半百的年纪竟然又跟自己的原配破镜重圆，而他当年早逝的大儿子竟然还有一个孩子，也就是顾清然。甚至顾清然也只比他的第一个孙女季初雪大那么几个月。一开始所有人都以为顾清然是他在外面的私生女，但当顾清然的父亲身份曝光时，所有人都沉默了。顾清然被接回季家，但依然跟他的奶奶姓岑。季武自然是强烈反对，眼看着所有家产要到手了，突然冒出来一个顾清然，要跟他和季初雪抢夺继承人的位置。他把顾清然视为眼中钉肉中刺。父亲就算他是大哥亲生的孩子，但他跟季家有什么关系？虽然是您的血肉，但他又不姓季，凭什么能当季家的继承人？闭嘴，逆子！回答他的是季老爷子的一个耳光。他就算不姓季，也是我的亲生骨肉，怎么就没有资格继承我的财产？我还没有死，你就整天盯着我的那点家产，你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父亲？季老爷子勃然大怒，季武也只能偃旗息鼓，不敢再造次。但原本到手的家产突然要跟另外一个不怎么熟悉的亲人分割，他心里当然是不服气的。两家人早就明里暗里交锋过好多次，顾清然能来参加季初雪的婚礼，也不过是为了维持表面的和谐，不想让季老爷子脸上不好看。父亲沉沉地叹了一口气，拉着我的手，压低声音在我耳边说道，就算你再生气，也不能够把顾清然给拉进来，你明知道他跟季家的关系错综复杂，我打断他，父亲，你刚才也听他们说了，我们不能退婚。我抬起头，毫不畏惧地看着站在我面前的夫妻俩，对我们萧家来说，但凡退婚，都是毁灭性的打击，我们只有跟季家的人联姻，才能够保全我们的企业。但跟谁联姻，他们管得着吗？萧凡，你也知道是萧家需要这场婚事，不是我们初雪求着你娶她，而是你需要她嫁给你。我还没说完，继父就直接打断了我，脸色铁青，既然你知道好歹，就不要因为跟初雪赌气说什么取消婚礼的话。继母也上前一步，开始的歉疚变成了不耐烦，萧凡，我们刚才好声好气地跟你说，初雪这些年来为了照顾变成植物人的你，也付出了不少心血，他也跟你说了肯定会回来跟你结婚，你又何必抓着他逃婚这一点小事不放。我一下就笑了起来，原来如此，季初雪逃婚倒是成了我的不对了。我一顿，你们说的对，我本来就没有打算取消婚约。他们两个的表情缓和了不少，刚要开口，我就继续看着面前的顾清然，季家能够联姻的女人又不是只有季初雪一个。我又上前一步，看着顾清然的眼睛，岑总，刚才的问题你还没有回答我，愿不愿意和我结婚？全场死一般的寂静，似乎是没有想到我竟然是来真的。萧凡，反应过来之后，继父大声呵斥道，你一开始赌气说出这种大逆不道的话，我不跟你计较，但你要是真的把我季家的面子放到地上踩，就别怪我翻脸不认人。我没有看他，而是定定地看着面前的顾清然。一旁的继母拉了一下继父的胳膊，用鄙夷的眼神看着我，算了，让他继续。顾清然眼高于顶，向来不跟男人来往，又是在这样的场合下被萧凡求婚，你觉得他会答应他吗？不过是让萧凡被更多的人看笑话罢了。好啊，那就结婚。继母还没有说完，顾清然就淡淡地打断了他，似笑非笑地看着我。
那双潋滟的桃花眼却有着无比冷漠的底色，看上去既深情又薄情。我看到继父跟继母的脸色几乎是难看到了极点，脸色僵硬，却又敢怒不敢言，只能够努力遏制地看着顾清然。清然，你这是什么意思？没什么意思。顾清然无所谓地看着我，眼里流露出一点笑意，不是说要结婚还不过来？我瞬间松了一口气，走到他的身边，牵起了他的手。那就多多指教了，姐姐。最后三个字我是在他耳边说的，声音很轻。顾清然看了我一眼，脸上没什么表情，轻笑了一声，你倒是胆子很大，就不怕我拒绝你？我这是一招险棋，如果顾清然拒绝我的话，我将会成为全场最大的笑话。我没有说话，但只有我自己能够察觉到掌心的汗液。没有人知道我有多紧张，但我也只能够维持表面的平静。但你答应了，不是吗？他似乎是看穿了我的伪装，没有再说什么，看着我的眼睛，一字一句地说道，既然有个现成的婚礼，我们现在就结婚，你觉得呢？全场又是死一样的寂静，没有人出声。我看到继父跟继母几乎是铁青一般的脸色，莫名觉得爽快。我牵起了顾清然的手，他站起身，一袭白裙纯净美好，站在我的身旁，倒真像是个准备好了的新娘。我望向他的眼睛，终于松了一口气，在众人的目光中上台。上台之前，他低头在我的耳边说了一句话，其实你早就知道我会同意，是吧？我愣了一下，下意识地看向他，但顾清然却只是淡淡地收回了视线，站在了舞台中间。我收敛起自己的心思，微笑着看着台下的众人。婚礼继续，就像继母跟继父说的那样，即便祭出血逃婚了，婚礼也只能够继续。萧家还需要这场婚礼来维持我们本就已经岌岌可危的地位。我睡了三年才醒来，或许在很多人眼中，我就是一个不折不扣的废人。从今天开始，我必须让他们知道，即便我有了三年的空白，也不妨碍我依然是那个萧凡。原本那些说给季初雪听的誓词，我全部都给了另外一个女人。在众人的见证下，我们交换戒指。萧先生，您愿意娶顾清然为妻，无论贫穷与富贵，健康或疾病，都不离不弃，白头偕老吗？我愿意。我回答得毫不犹豫。司仪擦了擦汗，像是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场面。新娘当众逃婚也就算了，新郎竟然还直接换了一个新娘。岑小姐，您愿意嫁给面前的这位先生，无论生老病死，贫穷富贵，健康或疾病，都不离不弃，白头偕老吗？顾清然看着我的眼睛，像是要望进我的灵魂深处。他捏着我的手指，眼看我将戒指套进他的无名指，这才用那清寒淡甜的嗓音说道，我愿意。季家父母有些看不下去，直接站起身，冷着脸离开。这场荒唐的婚礼，几乎所有人都坚持到了最后，他们即便不满到了极点，但也只能顾及季老爷子的面子。毕竟顾清然现在才是季家炙手可热的继承人人选，从一开始的震惊到现在的欣然接受，父亲看着我的眼神里甚至有几分欣赏。阿凡，你太冒险了。婚礼结束之后，父亲找到我，萧家找回了颜面，但你有没有想过，要是顾清然当时拒绝了你，你的处境只会变得更加艰难。爸爸，不用担心，我有分寸。他不知道的是，虽然我也很紧张，但是我也并不是全然在赌。如果我连半点把握都没有的话，我是不会这么冲动的。赌赌赌，房门被敲响。我跟父亲闻声看了过去，顾清然站在那里，靠在门口，眼角挂着似笑非笑的笑意，打扰了。父亲轻咳了一声，立刻说道，那我就先走了。他很识趣地给我们两个留出空间，经过顾清然身边的时候，向他点头示意，也当作是打招呼了。没想到顾清然自然而然地就喊出一句，爸爸慢走。这石破天惊的一句称呼，让我跟父亲两人都差点站不稳。我惊讶地瞪着眼睛看着他，却只看到顾清然一脸淡然地送父亲离开。临走前，父亲又看了我一眼，似乎是想说些什么，但最后看了一眼顾清然，还是什么都没说，大步离开。我走到顾清然身后，思考了一会，轻声说道，刚才婚礼的事，谢谢你。他没有回头，背对着我，你不是心里有分寸？说什么谢谢？他声音冷漠，似乎想与我划清界限。我皱了皱眉，看来我刚才跟父亲的对话被他听到了。
顾清然转过身来看着我，不过你胆子的确大，真就完全没有想过后果。我看着他的眼睛，握了一下拳头，想到我们两个现在的身份，吐出一口气。那天你跟季老爷子的话我都听到了，我们两个已经是夫妻，不管过程如何，现在都是一条船上的蚂蚱。我想我的确有义务跟他坦白。果然他微微皱着眉头，听到了什么？季老爷子原本打算让你跟我联姻的。他扬了扬眉，表示有兴趣，让我继续说下去。外界都以为季老爷子会让自己的继承人跟那些名门大户联姻，这样就能巩固季家的势力，所以季初雪跟我在一起，所有人都不看好。他家里的人甚至都希望我永远都醒不过来，好让他们可以重新选一个可以被季老爷子认可的女婿，但季初雪执意要跟我结婚，断了他们的念头，以为从此会在继承人之争中占下风。他的眼神慢慢的认真起来，我继续说道，但其实老爷子一开始就不打算让自己的继承人跟所谓的名门大户联姻，那样只会削减季家的势力跟话语权。他原本就希望你能跟萧家联姻，跟我结婚，季家会省心很多，即便没有那么多助力，但像季家这样的豪门家族其实根本就不需要有什么帮助，无非是那些争权夺利的子女想要联合外面的势力来瓜分老爷子的地盘，但老爷子并不想被瓜分，所以我才是最好的选择。那天听到他们谈话的时候，我也很惊讶，没想到里面有这么多弯弯绕绕。其实跟我结婚的那个人才最有可能坐上继承人的位置。萧家虽然也是豪门世家，但早就落败很多年，如果不是因为跟季家的婚约，我们早就已经被踢出圈子，可以说我们完全威胁不到季家的掌控权。但另一方面来说，我们萧家好歹也是名门大户，虽然落魄了，但底蕴还在，父母对子女的教育也十分上心，又比找圈外人要好得多，所以综合来看我才是最好的选择。正是因为知道这件事情，所以我才有勇气在季初雪当众逃婚的时候走向顾清然，但我心里面也有些忐忑，因为我不确定他对权力的渴望有多大。毕竟在妹妹的婚礼上取而代之嫁给他的未婚夫，这件事情实在是太过于惊世骇俗。但好险我赌赢了。果不其然，顾清然眯着眼睛看着我，眼里满是笑意的打量，看来是我小瞧你了。他凑到我面前，清冷的气息扑面而来，一张嘴便吐气如兰，以后就是我的先生了，萧凡。这突如其来的亲近让我下意识后退一步，顾清然却不让我躲，我不想伤到他，只能任由他凑近。背后是坚硬的墙壁，面前却是他软柔的芬芳。我被禁锢在这四面不透风的气息之中，浑身上下都沾染着他的气味。顾清然，我不适地挣扎了一下。别激我，我是个再正常不过的男人，恰巧他又是我妻子。就在这时，我的手机响起，顾清然当着我的面拿出我的手机，屏幕上跳跃着初雪两个字，我的呼吸一滞，竟然莫名有些偷情被戳穿的心虚错觉。看到季初雪的名字，我浑身的热度被人浇灭，像是被人迎头泼了一盆冷水。我始终不会忘记他为了梁少宇将我扔在婚礼现场的画面，但我也不会忘记他在我病床上细心照顾三年的恩情。他只是不爱了，又或者他只是爱上别人了。我没办法责怪他，却也没办法原谅他。我的犹豫尽收顾清然眼底，他握着我的手将手机递到我面前。接，他语气冷硬，是在命令。我皱眉，我现在不想听到他的声音。顾清然抿了抿唇，有些不满，是不想还是不敢？我皱了皱眉，没有回答。顾清然嘲讽一笑，指尖轻点，直接接通了电话。我瞬间瞪大眼睛，还没等反应过来，季初雪的声音就传了过来。萧凡，你在吗？我的胸腔剧烈起伏，强烈的情绪将我淹没。我还没有准备好面对他，但顾清然却逼着我面对。一抬头，撞进他那双高傲的眼眸里。我深吸一口气，强迫自己冷静下来。季初雪，你那边情况怎么样？他顿了一下，似乎也听出我语气里的冷淡。萧凡，对不起，我会好好跟你赔罪的，重新补偿你一个盛大的婚礼。我摇头，不必了，是真的不必了，婚礼继续，我只是娶了别人而已。不要跟我赌气，我知道我做的不对，但梁少宇情况紧急，我只是不想看着他死。
他语气满是歉疚。萧凡，我想嫁给你，等我回去好不好？话音未落，那边突然传来梁少宇的痛吟声，季初雪的声音立刻变得焦急起来。萧凡，等我处理好梁少宇的事，马上回去找你。说完，他便直接挂了电话。我的眼神也随之暗淡下来。爱了这么多年，说一点都不难过是不可能的。我跟季初雪青梅竹马，从一开始，他就是我命定的未婚妻。很小很小的时候开始，他就会向所有人宣布，我以后是要做他的丈夫的。哪怕是在我变成植物人的那三年里，他都没有放弃我。他只是变心了。很难过吗？顾清然突然凑近我，逼着看着他的眼睛。我不需要一个会为别的女人难过的丈夫。我摇了摇头，看着他，给我一点时间。我只给你3个月的时间。他说，跟你结婚的确是有利益的考量，但我没打算离。他的语气很清冷，但又夹杂着一些复杂的情绪。3个月的时间，处理好你的感情，全心全意地跟我一起。几乎是短短一夜之间，整个海城都知道了我跟顾清然结婚的事情，除了季初雪。那天他从婚礼上逃婚之后，就没有出现在众人面前。听说他已经救下了梁少宇，也成功解决了绑匪，绑架他的就是3年前背叛他的那个女人，也是他当时的女朋友。后来分手之后就被送进了监狱，现在3年期满，他又开始出来骚扰梁少宇。梁少宇不堪其扰，求助了季初雪，季初雪帮他解决了几次。或许两个人就是在这一来一回之中奠定了感情，就连季初雪自己都没有意识到，他已经爱上了梁少宇，只是不愿意放弃对我的承诺而已。他说过，等他处理好之后，马上就回来跟我结婚，但其实在梁少宇身边待了整整7天，陪他在医院里面养伤，调养心情。甚至连我被扔在婚礼后会有什么样的后果都不愿意去想，也不愿意抽出空来关照我，哪怕只是一次。他在梁少宇身边的时候已经完全把我给忘了。1周的时间已经足够我调整自己的心态。我住进了跟顾清然的婚房里，季家几乎一大家子都住在同一栋庄园，占地面积大的吓人。我原本以为他也跟季家人住在一起，没有想到顾清然已经自立门户。原本我还担心，如果我住在季家，迟早有一天会跟季初雪抬头不见低头，会感到尴尬。现在好了，不用担心这种事情。一开始所有人都想看我笑话，想看我被季初雪抛弃之后，我这个沉睡了3年才醒来的植物人会如何自处。但现在所有人都开始期待季初雪的反应。终于在第8天，季初雪处理好梁少宇的事情回来找我的时候，才突然发现原来婚礼一直在继续，只不过新娘已经换了人。这几天我跟顾清然一直在分房睡。今天晚上顾清然突然敲响了我的房门。有什么事吗？我看着他。他走进来什么都没说，关上房门，季初雪回来了，你知道吧？我眼神一变，当然知道。圈子里的好兄弟早就提前给我发了各种消息，有的是真心关心我，也有的是为了看笑话。季初雪的消息自然是第一时间告诉我的。有什么想法？他看着我的眼睛。我摇头，能有什么想法？木已成舟，我跟他早就是过去式，他现在对我来说只是妻子的妹妹。我的话似乎莫名取悦了顾清然，他的眼神温柔起来。很好，你知道自己的处境就好，我们身份特殊，我希望你以后跟他的每次见面都要经过我的允许，当然最好是不要再见面。他看上去很平静，我却看到了他平静眼眸下的云谲波诡。今天晚上他是躺在我怀里入睡的，我双臂僵硬地抱着他，一动也不敢动，直到最后快要入睡的时候，听到他在我的耳边轻声说了一句，现在睡不着没关系，明天可以去飞机上睡。我皱眉看着他，明天要去哪里吗？当然是度蜜月。他在我怀里蹭了蹭。很神奇的是，我竟然就这么睡着。第二天早晨起来的时候，他已经整理好自己的着装，将行李都收拾好，出发吧，我的萧先生。我原本以为这只是一次普通的蜜月旅行，当到楼下看到季初雪的车时，我才有些诧异地看了顾清然一眼。看到我们出来，他直接打开车门。萧凡，他叫我的名字是前所未有的急切。我这边已经快要跟顾清然上车出发去度蜜月，不准下去见他。察觉到我的动作，
顾清然突然有些愤怒地搂住了我的手臂，你昨天答应过我什么？不要见他。你知道他今天会来找我？当然。他声音是冷淡的，但却听得出其中压抑的愤怒。萧凡，我最讨厌言而无信，所以不准下车，不准去见他。他明明是威胁的话，可我却听出了其中一丝紧张的意味。我深吸一口气说道，你放心吧，我不会出去的，我本来也不想见他。我就坐在车上一动也不动，看到顾清然下了车。车窗是单向玻璃，可以看得到外面，外面却看不到里面，所以季初雪一直都不知道。我就在了离他不远的地方看着他。这是他逃婚之后我跟他的第一次见面。他看上去也憔悴了很多，妆也没卸，身上的衣服很久没换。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陪在梁少宇身边的原因，是因为过于担心他所以不修边幅吗？虽然已经决定要放弃他，但是想到这件事情的时候还是有些难受。我深吸一口气调整自己的心情，就看到顾清然已经走到了季初雪身边。有什么事？我要见萧凡。他揪着顾清然的领子死死地盯着他，他说会等我的。他没有说过。顾清然直接抓着他的手用力甩开。你告诉我他跟谁结婚了？他红着双眼，他是在跟我赌气吗？我皱了一下眉头，看来他还不知道跟我结婚的人就是顾清然。他毕竟是他的姐姐，他的父母有意隐瞒了他，毕竟这件事情全程都知道了，瞒得了一时也瞒不了一世。我不知道顾清然会不会当面告诉他这个噩耗。他沉默了几秒，果然也没有选择在这个时候告诉他。萧凡已经跟别人结婚了，你找他也没什么用，他不会再跟你有任何关系。你胡说。他只是跟我赌气而已，我说过我会回来嫁给他的。季初雪的声音都带了一些颤抖，但还是对自己很有自信。我跟他那么多年的感情，他变成植物人的时候，我照顾了他整整三年。他知道我爱他的，他只是生气我去救了别的男人，原来他都知道。我闭上眼睛觉得无比的嘲讽，既然他都知道，但他还是选择了在婚礼现场抛下我。他说的没错，我们那么多年的感情，他照顾了我整整三年，从来没有放弃我。如果他大方地告诉我他变心了，我虽然难受，但只会祝福他。他不该这样在众目睽睽之下将我家的脸面狠狠地踩在脚底。他不会原谅你的，你比我更了解他的性格。顾清然说道，不过从今往后你不再是最了解他的那个人。季初雪还想质问他，顾清然已经转身上了车。他将我跟季初雪隔绝在一道车门之内，没有让我们碰到。上来的那一刻他就赖进我的怀里，如果你敢多看他一眼你就死定了。他完全是威胁的语气，但我之前却明显能够感觉到他的紧张，有些不明白地看着他。我跟你保证，我不会跟他有任何关系，也不会影响我们两家的联姻，更加不会让你面上无光。但是我一下子就推开他，从他身上坐了起来，整理了一下自己的衣服。你有必要用一副丈夫出轨的口吻来劝告我吗？他眯了眯眼眸，对我的挖苦无动于衷，甚至还颇为赞同地点了点头。你说的没错，所以不要跟他有任何的联系。我有些不耐烦，一下子就推开他，望着窗外一动也不动。车子已经发动起来，他似乎不想让我再看季初雪一眼，我只能从后视镜看着那道熟悉的身影远远地被甩在后头，从心里面说了一句再见。再见，我的女孩。从此以后便是陌生人。度蜜月的地点选在拉斯维加斯，我倒是没有想到是这么浪漫的地方，我还以为你会随便找一个谈公事的地点。顾清然淡淡地看了我一眼，你怎么知道这里不是谈公事的地方？他订的是酒店顶楼的总统大套房，楼下便是令人心情愉悦的风景。我并不打算跟他计较，在大床上坐了下来。他也从电脑旁边起身走到我面前，双手撑在我的身侧，身影曼妙。我们的新婚夜似乎还没有开始。闻言我下意识顿了一下，有些复杂地看着他。顾清然却直接抬起我的下巴，萧凡，我已经给过你时间了，你别忘了我们是正儿八经的夫妻，我也没打算离婚，更不打算做表面夫妻。我知道我们之间不会是表面夫妻，也知道总有一天会有这么一遭，但没有想到此刻会来得这么快。他气势汹汹地将我压下，伸手去扯我的衣服，动作却是生涩，像是要掩盖自己的稚嫩。
我轻笑了一声，一眼看穿他的伪装，耐心引导他。他的语气总是很凶，但今晚却无比温柔，温柔到让我有些恍惚。这夜无比的漫长，身体的触碰让我们更为熟悉彼此。这次的蜜月竟然让我有一种跟他越发亲近的感觉。他的那句话经常回响在我的脑海中，我们是夫妻，是共同利益体，你要相信我，永远不会做对不起你的事。比起虚无缥缈的爱意，我倒是觉得他的这番话更让人信服。回国的那一天，我们下了飞机，到机场的时候却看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是季初雪。我只看了他一眼，便立刻变了脸色。度蜜月的这段时间，季初雪也一直在联系我，我烦不胜烦，直接换了手机号码，没有想到他竟然会蹲到我的航班。顾清然见状，直接挡在我面前，不让季初雪看到我。保姆车早就已经等在外面，我回头看了季初雪一眼，却看到不止一个人在那里。梁少宇也在他的身边，双眼通红地看着他，他都已经嫁人了，你对他这么执着干什么？他一定是在气我。季初雪一下就推开他，喃喃自语，他只是生气我那天抛下他去救了你，只要我跟他说清楚，我爱的人只要他，他会回到我身边的。被绑架过的梁少宇看上去气色还不错，可能是因为这几天季初雪把他照顾得很好。我收回自己的视线，很奇怪，心里面已经没有之前那种撕心裂肺的疼痛。很快我们就回到了新房，直到下车的时候，我才陡然发觉我竟然跟顾清然是手牵着手的。这次蜜月我们的关系飞速发展，我轻咳了一声，松开他的手。顾清然却有些担忧地看着我，不舒服？没有。那为什么躲着我？他牵着我的手，是不是这段时间我要太多了？对不起，你才从植物人状态醒来，我不应该这么不懂事。不是这个原因，我瞪他一眼，不知道他是故意的，还是真的在担心我。别说他要的根本不多，就算要再多我也能给。顾清然轻笑了一声，脸色应该罕见有些绯红，有什么不舒服的要及时告诉我。我知道他突然变得这么温柔，我还有些不适应。刚回到家，兄弟就立刻给我打电话，你知不知道季初雪找你找疯了？兄弟夏天跟我是多年好友，知道我醒来之后也很激动。原本以为我跟季初雪能够修成正果，却没想到是这样的结局。他忍不住大骂道，婚礼现场抛下你直接跑掉，还是为了去救另外的男人，真不知道他脑子里面怎么想的。既然这么爱你，当初就不要做伤害你的事情。我扯了扯嘴角，在听到季初雪的事情时，竟然只觉得索然无味。他只是没有意识到他爱的人是梁少宇，他对我只是执念，不过我也不怪他，他毕竟照顾了我三年，等他想清楚之后就不会来找我了。是吗？可我看他那个样子实在是不像。夏天一下子就闭上嘴，叹了口气，萧凡，你不知道他这段时间有多疯，为了找你找遍了整个海城，几乎要将整个城市都翻个底朝天。后来不知道是谁走漏了风声，说你是出去度蜜月了，他又想要出国，被他爸妈拦在家里，消停了几天之后，他又开始去调查跟你结婚的那个女人，结果什么都查不到。我们看他这么疯，也不敢告诉他跟你结婚的人是谁，不过他好像隐隐已经猜到了，只看他自己愿不愿意承认了。我摇了摇头，他叹了口气，挂了电话之后，外面突然下起小雨，小雨逐渐转成暴雨，敲打着玻璃窗面。我站在阳台上看着楼下，却突然看到一抹熟悉的身影，季初雪竟然就站在那里，任由大雨淋湿。我的心脏一跳，第一反应不是心疼他，而是惊觉他可能已经知道了。不过我又自嘲地笑了一下，有什么好害怕的，全程都知道的事情他也迟早会知道，我早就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有什么好心虚的。我一回头就看到顾清然站在我身后，沉默地看着我。我以为他会生气，没想到他什么都没说，只是这样看着我。过了很久才凉声说道，想去见他就去见吧。我摇了摇头，回答得很果断，不想。经过他身边的时候，顾清然扯住我的袖子，去做个了断。原来是这样的心思，我竟然有种豁然开朗的感觉，深深看了他一眼，我现在去见他，如果他纠缠怎么办？有我在，他不敢。顾清然声音很冷，也很笃定，甚至还带着几丝不屑的意味，
没怎么把季初雪放在眼里。别墅门口，季初雪被挡在阶梯之外，铁门栅栏被暴雨冲刷过，泛着奇异的金属光芒，在黑暗中显得尤为浓厚。他站在门口淋雨，垂着脑袋，身上被雨淋透，宛如丧家之犬。我站在房门口轻声道，回去吧。他看到我，眼睛骤然亮了一下，下意识抓着门栏，萧凡，你终于肯见我了。我没有动作，隔着雨幕跟他相见，见到了，回去吧。我的声音过于冷淡，他也逐渐平静下来，漆黑的眼眸看着我，你跟我回家，我就走。我突然笑了，这暴雨的天气，我竟然还笑得出来。你应该听说了，我已经结婚了，跟你回去不太合适。他的身子瞬间有些隐隐发抖，过来的时候我就已经注意到他在刻意忽略我已经结婚这件事情，但被我这么直白地说出来，他自然是不能够再自欺欺人。你一定要这么对我吗？他喉咙里面突然蹦出一声哽咽。他们说你跟我姐姐在一起了，我一直不愿意相信，你就算要报复我，应该也不会选择这样的方式。我打断他，不是为了报复你，而是他是我最好的选择。我很冷静地看着他，季初雪，你或许误会了，你现场逃婚，我的确是很难过，但我对你并没有怨恨，我知道你从前对我好，也知道你守护了我三年，你对我的父母也很好，所以我们之间就这样吧，扯平了。他愕然地看着我，那种快要崩溃的表情，看得我都有些于心不忍，但我还是看着他的眼睛，说道，这对我们就是最好的结果，以后我们不要再见面了。不可能。他猛地冲上来，扣住我的手腕，你把门打开，让我进去，我要带你走。我知道你生我的气，我知道错了，我不该抛下你离开，可我当时真的没有别的办法，我知道你不会眼睁睁看着梁少宇死，你很担心他，你很爱他，你只是不自知。我已经决心粉碎他的伪装，无比平静又平和地看着他，你放心，我会祝福你们。他几乎快要崩溃了，我不爱他，我爱的人是你，萧凡，别这样对我，如果不爱他，怎么会在我跟他之间毫不犹豫地选择他？你应该也知道，那并不是什么生死存亡之际，就算是有警察有保镖，还有很多专业救援人员，根本就轮不到你，可你还是选择去了，那是因为他在你心里是最爱的人，这世界上没有任何事情比得上他的生命安全，所以你去了，甚至连我的脸面和尊严都比不上他，这难道还不是爱吗？他被我说的脸色一寸寸煞白，那一瞬间我也有些心痛，曾经那么爱我的人，现在却移情别恋，心里不可能不难过，可是长痛不如短痛，对于我来说，沉浸在悲伤的情绪才是不可原谅的事。我已经丢失了三年，那三年我让太多在意我爱我的人等待，这一次我不能再让我自己的感情问题拖累他们。很显然，季初雪已经不再是那个爱我的人，至少不是那个唯一会爱我的人，他已经爱上了别人。我没有，我不喜欢他。他几乎是仓皇失措地看着我，萧凡，我从来就没有喜欢过他，我爱的人一直都是你。是吗？你现在说这些话自己相信吗？说着我看向他的身后，梁少宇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在这里，一脸受伤地看着他，季初雪，你真的不爱我吗？他沙哑着声音，脸上全是雨水。季初雪看到他，很明显愣了一瞬间，只是这一瞬间的怔愣便足以回答我的问题。我松开他的手，对他说道，你去找他吧，雨太大了，他才被救回来，身体会受不了的。我没有那么大方可以祝福他们两个，但季初雪对我毕竟有很大的恩情，在我躺着的三年里是他一直在照顾我。我不否认他爱我，或许到现在为止他最爱的人也是我，但不可否认的是，他也的的确确爱上了梁少宇。我在爱情这方面一向都有洁癖，不可能容忍这种事情，这种三心二意的感情不是我想要的。季初雪这才反应过来，猛地推开梁少宇，从身后抱住了我，对不起萧凡，我只是看他可怜而已，真的对不起，我以后再也不会扔下你一个人走了，我心里只有你，你才是我最重要的人，你别走。他的声音近乎哽咽，如果我知道去救他会失去你的话，我绝对不会离开你的。他的话让梁少宇整个人都顿住了，几乎是撕心裂肺地质问他，我不相信。季初雪，你看着我的眼睛，难道你对我一点感情都没有吗？我知道我不应该跟你在一起，更不应该爱上你，
可感情根本就不是我们能够控制的。萧凡只是先出现在你的生命中而已，如果没有他，我们会相爱？你给我闭嘴。季初雪几乎是愤怒地打断他，我爱的人只有萧凡，也永远只有他，我跟你是永远都不可能的。你不要再自欺欺人了。梁少宇哭着喊道，你分明是爱我的，如果你不爱我的话，为什么会在婚礼上抛下他直接来找我呢？这也是我一直质问他的地方。很显然，季初雪自己都想不明白答案，于是选择了沉默，只固执地看着我。萧凡，你相信我？就在他的手要触碰上我的时候，一道清甜又愤怒的声音响起。他凭什么相信你？我回头一看，仰头就看到一张对我来说熟悉又陌生的漂亮脸蛋，顾清然。我看着突然出现的女人，有些惊讶，你不是说让我自己处理吗？顾清然没有回答我，只是直接依偎在我怀里，一脸冷沉地看着我身前的季初雪。放尊重点，他是你姐夫。姐夫这两个字极大地刺激到了季初雪，他似乎完全不能忍受，冲过去就要跟顾清然动手。你算什么亲人？你明知道我爱他，为什么要这样对我？顾清然像是听到什么好笑的话，你要是真的爱他，怎么会给我这样的机会？季初雪整个人像是瞬间被定住了一样，所有的眼泪都凝固在雨中。我不知道他有没有落泪，但是看着他猩红的眼眶，还是将头扭到另一侧去。顾清然将雨伞撑在我的头顶，看了他一眼，如果你想找我扯头花，随时欢迎，但他现在已经是我的丈夫，请你以后不要再来随便打扰他。说完，他便面不改色地跟我回了家。门关上，他突然冲动地上来吻我，不准我动，强势又妩媚。顾清然，我还没来得及喊他的名字，就尝到了他的泪水，心脏一缩，我对这个女人竟然起了怜惜的心思。这天晚上，我把她折腾得很厉害，她分明承受不住，却还是像小野猫一样挠爪子，在我耳边恶狠狠地警告，以后不准再见她。我也掉进她给的漩涡里，根本就不知道自己身在何处，只能够迷迷糊糊地点头。那一晚之后，季初雪跟梁少宇就淡出了我的生活。听说季初雪大病了一场，那一场暴雨让她消耗了大量的心力，那些原本想看我们笑话的人也纷纷闭嘴，只有季初雪的父母找到我，一脸的憔悴，又一脸的愤怒。萧凡，你赢了。继母冷笑了一声，语气是讽刺的，但面容上的疲倦出卖了他。初雪住院了，你去看看他吧。我皱了一下眉头，他现在应该有梁少宇陪着，再不济你们才是他的家人，在他心里只有你是最重要的。继母几乎是咬着牙，表情愤恨，你是不是很得意？哪怕到了现在，他想要见的人也只有你。我皱了一下眉头，但我不想见他。我对他说道，我跟他之间的身份已经不适合再见面。他们都明白我说的是什么，我现在是他的姐夫，我们之间的确不应该再见面。继母却是一瞬间就红了眼，你就这么不肯原谅他？他到底做了什么天怒人怨的事情，你要这么对他？我苦笑了一声，他或许没有做错什么，他只是在婚礼当天逃婚。他们的表情这才变得有些难看，那又怎么样？说明不了什么，他照顾了你三年，你变成植物人，他从来就没有嫌弃过你，也没有跟别的男人在一起，难道这还不能够说明他对你的恩情吗？所以他在婚礼逃婚的事情，我并不怪他。我说道，我并不怪他，但也仅此而已了，我们之间的感情回不到最初。我的声音很淡，您请回吧，我跟他已经不可能了。继母难以置信地看着我，已经无法再理智地交流。继父这才上前一步，眼神冰冷，难道你要眼睁睁地看着他不治身吗？这话说得有点严重了。我对他说道，只是分个手而已，难道你们还想把他的命扣在我的头上？继母终于忍不下去，哭着对我说道，你就去看他一眼，当我求你的。萧凡，做人不能够太过分了。我叹了一口气，觉得很无奈，你们真的希望我跟他继续搅和在一起吗？他们两人都没再说话，而是沉默了。你去看他。继母下定了决心，打断我，我就只有这么一个孩子，没有什么比他的生命安全更重要。我点了点头，也算是答应了他。我跟季初雪结束得太突然，或许也是时候要跟他告别。只是我们都没有想到的是，顾清然竟然要跟我们一起去。当季初雪的父母在病房看到顾清然的时候，
那一瞬间脸都是绿的。萧凡，我们是让你过来，你怎么把他带过来了？顾清然直接挽住我的胳膊，淡然地看着这两人，他是我的丈夫，他现在去哪里我都有过问权。顾清然在那里跟他们两个周旋，我直接推开病房的门走了进去。季初雪躺在病床上，看样子十分虚弱。他们没有骗我，他的确是生病了。看到我过来，他咳嗽了几声，勉强坐了起来。萧凡，你来了。他苦笑了一声，我以为你永远都不会再来见我了。我点了点头，以后我们还是尽量不要再见面了，这是最后一次。为什么？他的眼眶突然通红，你还没有原谅我吗？我摇了摇头，我从来就没有怪过你。可话音落下的那一瞬间，他仿佛是听到什么绝望的话一般，闭上了眼睛。别说了，你肯定恨我，因为只有恨才意味着在乎，我不恨就意味着我已经放下了。我哑口无言，不知道要怎么安慰他，过了很久才低声说道，如果你觉得我恨你，那就是我恨你吧。为什么不恨了？他突然冲上来抱着我，声音哽咽，我做了对不起你的事情，你应该恨我才对。我苦笑道，原来你也知道当众逃婚是对不起我吗？他的身子猛地一僵，突然仓皇失措地跟我道歉，对不起对不起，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我不知道我当时是怎么想的，我求求你原谅我好不好？我说过我已经原谅你了，你忘记了吗？我笑着对他说道，我本来就没有怪过你啊。可我越是这么说，他的表情就越变得绝望。那我不要你原谅我了，你恨我吧。萧凡，我求你了，你恨我吧，为什么要我恨你呢？我叹了一口气，我们的过去很美好，我不想要恨你，我也不想要怪你，我祝福你跟梁少宇。他突然像是找到什么救命稻草，看着我的眼睛，我跟他已经没有联系了。那天之后我就把他赶走了，从今以后我再也不会理他的事情。对不起萧凡，真的对不起，我不应该那样对你，我是爱你的，你应该知道他怎么能够跟你比呢。我叹了一口气，你不要再骗我了，你爱上他了，你知道我不会怪你，我们在一起的时候你对我很好，也没有辜负我，在我生死不明的时候也是你一直在照顾我，所以我祝福你们两个。说这话的时候，我下意识看向洗手间，因为我知道梁少宇就在那里。我很了解季初雪，他或许觉得自己很爱我，我也相信他的爱，可是这份爱已经分成了两半，给了另外一个人，所以我不想要这样的爱。我知道有外人在场，但我还是说了这样的话，因为我知道这是最后一次。可梁少宇显然不这么想，下一秒他便忍受不住，从洗手间走了出来。萧凡，你太过分了，你根本就不配他这么爱你。看到他，季初雪也很诧异，你怎么在这里？他立刻皱着眉头，表情十分不耐烦，我不是让你滚了吗？说完他又小心翼翼地看着我，像是怕我生气。萧凡，对不起，我不知道他会在这里，没关系。我摇摇头对他说道，现在我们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你就算跟他在一起我也不会说什么。我甚至淡然地笑着，当然你要是跟别的男人在一起，我会更加真诚地祝福，毕竟我淡淡地看了梁少宇一眼，我当初会变成植物人也是为了要救他。梁少宇立刻就不说话了，过了片刻才有些愤愤不平地说道，那是我欠你的，但初雪没有欠你，你凭什么这么对他？他那么爱你是吗？你之前不是还口口声声地说他已经爱上你了，但不自知吗？他的表情瞬间变了变，哑口无言。不管怎么样，我从始至终爱的就只有你一个。季初雪怆然地看着我，眼眶有些通红，我承认我对他是有些同情，可比起对你的爱来说不值一提，你应该了解我的。我叹息了一声，初雪，对不起，我从来就接受不了有任何杂质的爱，你应该了解我的。季初雪最终还是忍不住红了眼眶，如果我说我求你，我求你留在我身边，梁少宇也红了眼睛，你就留在他的身边吧，我也求求你了。你算是什么东西，有什么资格求他？病房的门突然被人甩开，顾清然直接走了进来，嗤笑了一声，看着梁少宇，这里最没有资格说话的人就是你。梁少宇看到他吓了一跳，片刻之后他回过神来，是你？你就是初雪的姐姐，抢走他心爱的男人的那个人。人不是我抢走的，是他自己拱手相让的。顾清然的表情很淡，也是他相信了你这个蠢男人的话，所以才会失去所爱之人，这是他自己种下的果。那是因为初雪她不爱我，
如果他爱我的话，我会做得比萧凡更好。梁少宇大喊大叫道，萧凡根本就不爱他，他那么快就跟你结婚，从始至终他都配不上初雪的爱。是吗？在婚礼上当众逃婚，让他被所有人嘲笑，你觉得这是爱？顾清然冷笑，我不否认他以前的确很爱他，现在也是真心悔过，但是对于萧凡来说，一份感情有了杂质，有了裂痕，再也修补不回去了，而你就是那个污渍。顾清然近乎残忍地看着他，你是最没有资格说这句话的人，不管怎么说，萧凡对你有救命针，你好像是忘了干净，如果不是你的话，萧凡早就跟季初雪结婚，不会有你什么事，也不会有我什么事，他是为了救你，结果什么都没有了，未婚妻为了你当众逃婚，你却说他配不上他，真正配不上的就只有你一个人，你配不上萧凡的救命针。梁少宇被他说的脸色煞白，手不断地在往后面按着什么。我眯了一下眼睛，发现他竟然在直播。他支支吾吾说不出个所以然来。顾清然一声冷笑，我说的没错吧？季初雪他跟任何人在一起都不会那么伤萧凡的心，但是在婚礼当天他为了你抛下他离开，你让萧凡心里怎么想？我没想到顾清然会这么理解我。他声音很冷，这是双重背叛，他是你的救命恩人，你不但不感激，反而直接抢了他的女人。说到这里，他又讽刺地看了季初雪一眼，我相信你对萧凡的真心，但是你的真心未免太过滑稽，对一个这样的男人都能够动心，说明你们两个本来就是一路人。季初雪像是受到了极大的打击，无比懊悔地看着我，对不起萧凡，都是我的错，我不应该抛下你，我答应你从此以后再也不见他。我对他真的没有任何感情，或许对他有那么一点同情，但是我真正爱的人始终就只有你，所有的感情都是从联系而来的。我对季初雪说道，我们已经不可能了，就连顾清然都了解我，我接受不了一份有杂质的爱，他难道不知道吗？季初雪突然无比激动地看着顾清然，那他呢？他就能够保证这一辈子只爱你一个人，永远不会分心吗？他突然又哀求地看着我，萧凡，我永远不会再犯这样的错误，你再给我一个机会，我这辈子想为之共度余生的人就只有你，从来没有别人，你真的从来没有爱过我吗？梁少宇哽咽地看着他。是。季初雪回答得无比斩钉截铁，从来就没有爱过，或许有过联系，但我永远不会为了你放弃萧凡。梁少宇终于死心，扔下手机离开。直播界面还在继续，顾清然立刻切断，季初雪瞬间脸色煞白，随即苦笑了一声，我竟然因为一个这样的男人失去了你。梁少宇躲在卫生间直播，为的就是想让所有人都来看我的笑话，想要告诉别人季初雪就是移情别恋了，但没有想到被笑话的人是他。我早就看梁少宇不顺眼了，明明是你救了他，他竟然抢你的女人，还一点悔改之心都没有，只会在季初雪面前装模作样。夏天愤愤不平地说道，还好你有顾清然，这俩狗男女也有了报应，不然我都替你憋屈。那次彻夜长谈之后，我已经很久没有再见季初雪，但我听说他并没有跟梁少宇在一起。那一次之后，梁少宇在圈子里的名声变得很差，他也曾无数次地跟季初雪求助过，但夏天告诉我季初雪都没有再搭理他。不管怎么样，顾清然毕竟是他的姐姐，我原本以为我们会偶尔碰面，但没有想到顾清然完全避免了我们见面的机会。我一直以为我跟他只是商业联姻，但在漫长的相处中，我们的感情竟然在逐渐变好。其实我也想过季初雪说的那件事情，难道顾清然就保证会对我一心一意吗？我想正是因为我对他没有期待，所以我不在乎这件事，我本来对他也没有什么多余的感情，只是因为适合结婚所以在一起了。或许本来就不是很因为爱情踏入婚姻，而是有共同的利益和目的，对他没有了期待，也就自然不会有什么不满。只是我没有想到他会回馈给我远超于预期的安全感，几乎所有人都笑他是高冷美女突变恋爱脑，竟然成了他最瞧不上的贤妻良母。他从来没有给过我什么承诺，可是却用实际行动告诉我他只会有我一个人。我大部分的时间都给了工作，只有很小一部分时间才能给到生活。不管你信不信，我没有多余的精力去产生对别的男人的感情。有一次顾清然很认真地看着我，对我说道，我不是一个感情很充沛的人，没有季初雪那么善良，会对别的男人产生同情和怜爱，我的确很冷血，
但我唯独不会对你残忍。他说到善良的时候是有些阴阳怪气的，我忍不住笑了。好了，都过去那么长时间了，你就不要再计较这件事。日子就这么缓慢而温馨地过着，顾清然怀了孕。这个孩子的到来让顾清然很开心，很多人也逐渐淡忘了我跟季初雪的那一段往事。我想他应该也会走出来。后来在我孩子的周岁宴上，很久不见的季初雪终于出现在我面前。他什么都没说，也剪了头发，看上去还是当初那个明媚少女，只是变得有几分成熟。他将礼物放到我的手里，顾清然警惕地看着他，不让我跟他有过多的接触。季初雪淡淡地笑了一下，说道，你不用这么紧张，我已经放下他了。他说完便留下礼物离开。可当我拆到他给我的信件的时候，突然就有些感慨。他说，我放下你了，可你永远在我心底。萧凡，你在我身边的时候，我才是一个感情充沛的人，我会爱会恨，会同情别人。可我没想到这份充沛会让我们走散，让你离开我的身边，我才彻底变成了一个空心人，提不起爱也提不起恨。可我意识到这一点的时候已经很晚了，我彻底的失去了你。如果再重来一次，后面的话他没有再继续写下去，我也不想再看完。是的，就像他说的那样，已经晚了。我有我的生活，他也有他的未来，我会走我的路，不会妥协，也不会后悔。好了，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谢谢大家。